曾經有最美童星之稱嘅24歲女星關曉彤，因為擁有甜美同清純氣質，被稱為國民初戀。最近佢受邀擔任時尚雜誌封面人物，拍攝一系列寫真美照，唔單止着上透視薄紗禮服，更有一輯相只着住黑內衣搭黑色短褲，展現完美曲線白嫩身材。網友睇咗都驚呼：仙女本仙冇錯啦，國民閨女長成咗國民女神。